有时候病人跟我讲说，我没有办法避免关节炎，我说没有。好，因为你有就有，没有就没有。摔跤总是有后遗症，是哦，你可能神经受伤，可能感染，所以就说只要能够有机会能够避免手术，这是最好的。所以我们台湾的话，如果说好，70岁以上的病人，差不多70%都有膝关节的这个所谓关节炎。啊，另外一种我们可以比较可以确定的，就是说，好，你这个人会以后一定会有关节炎，是谁受过伤的？你好，欢迎收看决策者，我是王嘉玲。到了2025年，我们台湾就会迈入到超高龄化社会，也就是说呢，65岁以上的人口会涵盖整体的人口超过20%。不过我们人体的使用年限是会逐年下降的，尤其包含像骨骼啊、韧带还有肌肉都是会每一年流失。那有一个说法是呢，骨骼的部分呢，其实在35岁过后呢，每一年就会减少1%。那到了50岁之后，这个速度会更快，每一年下降速度会是3%到5%。尤其像我们女性呢，这个因为荷尔蒙的关系哦，流失的速度还会比男性更快。那到底要怎么样预防呢？好好保护自己的身体哦。今天我们就要好好来探讨，来聊一聊。我们欢迎到的是骨科名师韩伟，欢迎 David 来跟我们聊聊。嗨，嘉玲你好，各位观众大家好。David， 我们想问一下，今天我进到摄影棚就看到，哇，好多您跟政商名流的这一些照片，全部都带来了。这些人都是您过去曾经帮助过的。那早年是在美国，后来来到台湾也20多年了。您从事这个医疗行业大概多少年？哇，我们在国外就是一旦你住院医师毕业以后，到31岁、32岁嘛，好，然后那时候我又去洛杉矶加州大学 UCLA 就去做了一个比较特别的训练，就是做关节镜，特别是肩膀关节，因为那时候很少人做这个手术，所以我就变成又花了1年的时间在那边，然后就是在里面行医啊，后来有机会回来台湾，所以从我是到2002年，那个时候就是受到那个吴东进董事长的邀请啊，回来台湾，回到台湾开始新的这个一个骨科中心这样子。不过早年其实在一开始在奥运，其实有好多选手都受过您的帮助，有没有让您印象比较深刻在体坛帮助过的一些球星啊、运动员？我觉得我记得最深刻的就是我那时候就是回来台湾的时候，就受邀成这个中华奥运的这个医疗，就变成医疗委员，然后队医，然后做这个禁药委员的主委。责任重大。那个时候，对，所以那时候就是除了照顾台湾的选手以外，也有机会照顾到蒙古的选手。蒙古的选手。对，所以那时候就说，有一次他们就是奥运之前，他们派了八个选手来台湾，因为这些选手里面其实有一半都需要做手术，所以他们长期在运动受伤，可是就说蛮厉害的，就是说他们虽然有受过很多的伤，可能还是能够继续比赛。所以那时候他们想说，先来台湾看看，我们帮忙他们啊。然后因为所以时间也太比较赶了一点，他是2个月前来，所以我就帮他们做一些疗法，做一些复健啊，然后我们就是让他们去比赛。结果就是那一次在北京奥运，他们就是第一次有史以来蒙古拿到3个奖牌，2个金1个银，所以当然他们也很高兴，所以陆陆续续现在也都是很蒙古的这些选手也都是我在照顾他们这样子，所以他们就陆陆续续会来台湾的，所以他们算是比较经验比较深刻的一群这些选手。其实除了体坛之外啊，其实我们国内甚至有不少的歌手艺人也曾经是您的患者。那当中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潘玮柏。潘玮柏有一次受了一个好大的伤哦，那我们大家想说，不晓得他还有没有办法回到舞台，因为他是唱跳歌手。那真的他接触到您了，也真的成功的复原了。他还说，你不是他的医生而已，你是他的老朋友。对对对，因为我跟玮柏也是有一个机会认识他，因为他说他在美国学校，因为我那时候回来的时候也都是在照顾这个美国学校的选手啦、老师，也是透过一个机会，人家介绍给我，那时候刚好他是打篮球断掉，他的十字韧带断掉，所以就帮他做手术。他复原，然后后来他就是让他能够持续的去运动啦，因为他很喜欢篮球，持续运动啊，持续他的表演的这个生涯，然后
后来后有另外一只有受过伤，所以就透过这个因素，透过这个因缘，就是帮忙他，让他再持续的能够做他想做的事。那个时候其实他还年轻，我相信他要重新复原，这应该是不难。但是我觉得那个信心的鼓舞，这是最困难，就是你要相信自己可以。你都怎么样鼓舞他们？那我就说，其实就是说，你如果看说这些手术了哈，不管是手术或是不同的疗法，有很多这些成功的例子，好啊。所以像说我们的时候，台湾有一些可能有一些医生或是病人，他会觉得说，你如果说膝盖韧带受伤，你做这个手术，他怕会有后遗症或是不成功。对。可是后来就说，你有看说，台湾越来越多选手接受同样的手术，他蛮成功的，或是你看国外哈，国外这些直男 NBA。差不多，可能我可以说到四分之一的选手都有受过伤，没错，做过手术。做过手术以后，他反而好像回来以后更比以前更表现更好，表现更好，成绩更好。对，所以我就想说，透过这种这些病例，所以你会觉得说啊，其实我们除了做手术，还有不管是做哪一种疗法，其实能够帮忙病人帮忙很多。对，韩医师的这个医术我相信不是只有真正帮到这些病人而已，因为您治疗的这个病人还包含很多各国的政要，还有包含各国很重要的总理啊、副总理等等，其实也做了很多的国民外交，有没有让你印象最深刻？其实最深刻的就是我有一群这些病患啊，他们是柬埔寨来的啊，柬埔寨的这些病患，包括他们的政府的高层啊，或者其中有些亲王啦，柬埔寨亲王，那这些当然他们最主要的问题都是膝关节的问题啊，有他们有所谓的关节炎啊，所以造成说他们没办法站久，没办法坐久啊，有时候比如说贵宾来的时候。演讲了，这样也很不舒服。他们也喜欢运动，大部分都喜欢打高尔夫球，可是连高尔夫球都没办法走，所以就是说透过这些比较特别的疗法，像我们有做一个疗法叫做锐尖，这个锐尖是我跟德国这个再生医疗团队合作，一起使用的一种疗法，全世界治疗很多病患，所以像柬埔寨这一群病人，他们也是就是透过这个疗法，能够持续做他们日常的生活，然后去做他们喜欢做的打高尔夫球，所以那这一次就是说我印象比较深，就是说刚好我们这次不是柬埔寨有一些人口贩卖的问题嘛，也是透过这些这个亲王。把这些人带出来，这样子，所以其实早年这是没有人知道培养的这一段关系。就是这次我去的时候，他在跟我讲说啊，你们这次有这些问题啊，我们有帮忙你处理过这样。难怪你会这么喜欢你的工作。其实你刚刚讲到这个膝关节退化哦，其实我们台湾很多这样的案例，尤其我们的卫福部他有做一个统计。膝关节退化这个事情在我们台湾呢，这个盛行率高达15%。那15%在国际社会来看算是高的吗？其实大概是差不多了，如果你看一下说我们台湾的话，如果说好70岁以上的病人，差不多70%都有膝关节的这个所谓关节炎，70%，好，所以不管是稍微的疼痛或是很严重的疼痛，当然，然后就说如果是比较严重的疼痛，你到最后只好做所谓的人工关节嘛，好，所以这是一个手术，那就说其实跟国外比较起来的话，国外的他们的研究法差不多是65岁以上可能70-75%，所以是类似，当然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地方，就是说女性比男生多 ，OK？ 为什么又是女性比男生多？是刚刚我前面提到的荷尔蒙吗？不，这就是体质了，体质的问题。基因好，所以这就回到说这个关节炎，就是说我们刚才你有提到说骨质疏松，骨质疏松是骨头越来越少，我们的肌肉也会越来越少，我们的神经也会慢慢的死亡，所有都是有一个使用年限。对，所以然后我们在讲的所谓的关节炎其实是什么？它是软骨死亡。所以我们知道就是说软骨就是骨头的尖端，它有一层皮，所以我们在吃，比如说我们吃鸡腿，那关节打开有一个亮亮白白，那就是软骨。软骨。那软骨有一个问题啊，所以其实说我们说软骨有一个问题是它不会再生。它不会再生啊，没了就真的就再也看不到。所以我们现在有透过什么很多疗法能够让它再生，其实那是很有限的，因为软骨本身就像不像其他的那个组织一样，它就是没有办法再生。那没有办法再生怎么办呢？那所以就说我们一旦受伤以后，软骨开始死亡，开始坏死，开始消失，那你就会造成什么？你造成你会有疼痛，
你的功能就会丧失嘛。因为你现在有这个问题，那我们现在唯一的方式就是做所谓的人工关节啊。人工关节就是把你剩下的这些坏掉的软骨或是骨头，我们把它切除掉，然后再用金属盖上去这个骨头，这样又给它一个新的皮就对了。啊，当然，所以可是就是说，人工关节其实是一个很好的手术，因为你要这样想，你没办法走路，你会肿胀啊，因为像关节的症状就是你会肿胀，你会痛，你会酸，你会没力，好，然后还有就是关节会僵硬，到最后没有办法活动。那你会影响到你全身，因为这是全部都是一连串的。对，因为你有时候到连睡觉都会痛，所以那知道怎么办？我们只好做所谓的人工关节的手术，就是换把你的剩下的软骨换成金属。这是一个像我讲，它是一个好的手术，因为你病人可以正常开始活动了。可是问题就是说，它的寿命不够长，它可能是10年、15年，最多给你20年。20年后它又坏掉了，就像轮胎用久还是会磨损。难道又要换一次吗？对，再换一次。Oh my god！ 所以再换一次比较麻烦，就是说我们再换一次的时候，因为你要把旧的坏掉的人工关节拿掉，所以时间上你会比较长，手术的时间比较长，所以你感染的机会比较大，然后就是说它的使用的时间会比较短一点，而且年纪大了，你在进行这个手术是很伤的，对，因为那时候你可能你的心脏也比较不好，你的肺部也比较不好，所以就是说为什么我们现在都等到比如说70多岁才建议病人开刀，就是因为我们不希望再做第二次手术。那有可能不开刀吗？是啊，所以就是说，对，所以就是说我们现在就是说，好，一旦你做这个手术以后，你只能等到它坏掉，下次再开一次，像我讲就是风险就比较多。那我们现在透过这些非手术的方式，比如说我们现在这个疗法，这个锐尖疗法，就是我们在做的这个疗法，它是怎么样？它比较特别，它是用你自己的白血球所产生的蛋白，免疫蛋白，自体就有了，自体的，对对，它是白血球，我们大家都知道，白血球产生抗体，抗体就能够杀这些新冠病毒，白血球会产生另外一类的免疫蛋白，叫做中文就叫做细胞激素。细胞激素。那这些免疫蛋白很特别，它是能够讲，它能够让你的软骨不要再死掉，就停止它的死亡，就是保存你现有的。它不会再生，但是至少我让它停止死掉。它有一类的这些免疫蛋白，它能够停止死亡，可是另外一类能够再生。所以我们现在说，比如说我们用在这个锐尖疗法。他在国外很出名啊，他治疗很多的那个病患，包括我们说教皇，最出名就是 Kobe， 对 对， 對，所以就说，比如说教皇，他那时候做了这个疗法以后，他就很高兴，哇，跟这个治疗他的这个医生，就是发明这个技术的一个德国医生 Peter， 就跟他讲说啊，我谢谢你，也是好像上帝给我的一个礼物啊，我现在可以跪着祷告啊，这他亲自这样跟他讲啊，然后像 Kobe 大家都知道，是，就说 Kobe。本来是差不多2009年就要退休了，因为他膝盖那时候关节很严重。我刚刚有跟他讲，他是关节就是软骨死亡，所以你软骨死亡，你每天继续使用它，它会痛，它会酸，它根本没办法比赛。所以透过这个疗法啊，他就又比赛比得到2016年才退休。对啊，又延续了好多年了。对对对，就是透过他，全世界才知道说哦。其实有这种疗法，对很多人可能没听过锐尖，但是你听过 Kobe 疗法，对对 对， 对，所以在国外就叫做 Kobe 疗法。哎，早些年他那时候还虽然他在美国，但是他还是特地到德国去治疗，对，为什么？为什么连美国也没有？那时候是因为这个技术是一个德国医生发明的啊，他是跟那个美国哈佛大教授一起合作，他们才去发现说，哎，身体里面有这些特别的免疫蛋白，这个免疫蛋白能够停止死亡。还有能够再生，所以他就是他就是透过这些他们一起的合作去发展出来这个新的疗法。不过早年在有这个疗法之前，大家接触比较多的是所谓的 PRP。对对，那 PRP 跟这个之间有什么样很大的差别区隔？哦，它是完全不一样的东西。像我讲的，就是说，第一就是说，锐尖这个疗法，它是把你的白血球拿出来。刺激白血球，产生这些很特别的免疫蛋白，还有再生蛋白，我们叫再生因子。那所以这是我们是用很小小小的这些蛋白，然后血小板 PR 就是 PRP， 血小板是血里面一个细胞，对 ，OK， 血小板本身它会产生一些我们所谓的再生因子，它可以让肌肉、肌腱、韧带再生，可是对软骨方面效果就比较有限。所以这时候在国外的话，其实一开始是因为 Tiger Wood 他打 PRP， 他号称他打 PRP，
所以大家就觉得说，哇，如果泰国人在用的话，那我们也要用来做治疗肌腱，因为这么顶尖的运动员都使用。对对对，当然后来大家知道他没有打 PRP，他打其他的东西嘛。Okay. 啊，所以就说，所以这个 PRP 在国外的话，一直就使用在所谓的肌腱啊，或是韧带啊，或是肌肉的受伤。那这个很有趣，就是我们去年美国的这个关节镜协会有一个我们的那个年会，那时候的结论就是 ，PRP 本身对脚底筋膜炎、对脚跟肌腱、膝盖的肌腱，还有我们说的五十肩也是肌腱的问题，好像不是特别有效。对，只有一个东西就是网球肘，网球肘特别有效，网球肘是肌腱的问题。哦，可是就是说。我们也没有什么特别结论说啊，为什么其他的地方没有效，这个有效？对，没有特别的结论。对对对啊，所以就说我们又回到说这个差别在哪里？就我们在以关节炎为主，我们说好软骨死亡。如果说你去不管你是做什么疗法，对，现在都是当然我们做很多这个干细胞，你透过干细胞疗法，那你长出来，比如说好10%的这个软骨，可是因为我们人在老化，就像说。骨头会死掉，肌肉会死掉，软骨也是继续在老化，所以你如果每年你老化或是坏死，死掉5%，那你花了很多钱去做了这个干细胞或是其他的技术，让你长10%回来，过两年它又不见了，又不见，对，因为你跟不上它的速度，对，所以就说这个瑞金疗法比较特别的地方，就是说它是停止死亡，好，所以一开始你只要停，因为你要这样想，你停止死亡的话。你细胞没有死掉，它就不会发炎，是因为细胞死掉，它会产生发炎。对，所以为什么说关节炎，我们在台湾叫做退化性关节炎，这不是一个正确的说法，因为其实关节炎比较用回到是基因。OK， 所以说你看我们说退化，所以大家以为说啊老年人都有，对，这是错的。我爸爸没有退化性关节我爸爸没有关节炎，所以这跟基因反而是很大关联。其实这是基因，对，所以这是一个很大的重点，就是说，有时候病人跟我讲说，我没有办法避免关节炎，我说没有，因为你有就有，没有就没有，而且这也不是遗传，不是说妈妈有，小孩子一定有，不一定，我父亲没有，我妈妈有 ，OK， 啊，另外一种我们可以比较可以确定的，就是说。好，你这个人会以后一定会有关节炎，是谁受过伤的？受过伤的。所以比如说我自己本身，我的前四只韧带断掉，就跟韦伯一样。是。我们受伤那一天，我们跌下去的时候，我们就可能造成5%的软骨死亡，因为你的撞击很大。所以你要这样想，就是说，好，我本来有100，比如说100颗细胞，软骨里面，我的关节里面有100颗细胞。那我现在受伤剩下95颗，可是我每次在使用的力量是一样，我跳下去承受100公斤，每一次它都得要承受。对，所以因为我现在这只受伤的脚只剩下95颗细胞，所以它承受力量比较大，所以这个95颗它会死得更快。所以这个就是为什么说我们一旦有受过伤的话。你一定过10年、20年，你会少了30%-40%。哇！可是我觉得刚刚您在讲的时候，就是说，我相信观众朋友还有现场的工作人员，大家在想，我膝盖有没有受过伤？我以后会不会关节炎？好害怕。那卫福部的统计，其实你知道吗？在台湾，关节炎也就是这个膝盖退化的。对。年龄哦，还逐年在递降。对, 對, 對，年轻人，然后像我有时候去登山啊，我也会觉得，这个真的碰运气。我也不晓得我家里头有没有这样的基因，但是有时候下山登山时间长，就是会痛。我想说，以后会不会也关节炎？那他刚开始出现这样的一些情况，我要开始预防的时候，他会出现哪些sign 让大家可以理解？所以其实说 ，OK。我们现在要分两个，一个就是说所谓的关节就是软骨开始死掉，对啊，这个就是说我说好，我们刚才说过，如果是受过伤的人，他一定会越来越少，越来越少 ，OK， 啊，另外只不过就是好，有些人是使用过多，使用过多，所以造成你的关节在发炎，所以那个不是死掉，那个可能是你的我们有肌肉、肌腱、韧带、有骨头，可能是暂时性的，使用过多，他太辛苦了，对，就像就是说，好，我如果说我一直打我的手，我的皮肤开始有点不舒服，红肿，就是有点像这样，但他还没死掉，他只是暂时承受不住。对，那种就是我们可能做一些复健，吃个药、冰敷，应该就没问题，所以说每个人的症状会不一样，可是如果说。你说真正已经开始软骨有死亡的病人，对，
那他们的症状其实就像我讲的，他就是有些人会水肿，哦，30%的病人会水肿，所以我们普通就叫说这种病人是属于我们说英文就说湿的关节炎，哦，或是有干燥的关节炎，干燥就是不会水肿，啊，有些病人就会水肿，湿的就是会的，啊，对对对，啊，有些人比较麻烦，因为一旦他会水肿的话，他就这个水肿的问题比较难解决就对了，啊，所以除了水肿还有疼痛嘛，就是走久就会痛啊，有时候晚上也会痛，哦，当然像我讲了不一定一定是软骨死亡造成的，可是就是说如果有这种症状你可能会考虑说，欸，是不是有这个方面的问题，然后过久关节会僵硬，哦啊，本来软骨是一个很光滑的东西，所以你可以动来动去，可是一旦这个软骨不见，它下面就是软骨一旦消失以后，下面是骨头，你就是磨损你的骨头，在磨骨头你会痛，而且你会觉得好像卡卡的感觉，所以这些都是一些警讯，让你说，欸，如果有这个问题，那你可能要开始赶快去先去看医生，啊，其实很简单，我们现在就做照个 X 光，哦，X 光就说 X 光其实是一个很安全的一个检查，照个 X 光你马上就知道说你的软骨是不是有开始在死亡，啊，像我有很多病患是父母亲来看病，然后女儿跟着来，他就说，欸，那我是不是也要看一下关节，然后我们就照个 X 光，很简单，照 X 光，欸，看出来说啊，你蛮多的红病，就发现说很多像我讲它是基因嘛，对，所以他来的时候他来虽然都没有任何症状，可是我们照 X 光已经看到说啊，他内侧好像的软骨会比较少一点，那代表什么，他内侧比如说膝盖内侧，就是说他以后他的死亡可能会从内侧开始，为什么？因为内侧的软骨比较少，所以他承受同样的力量，可是因为软骨比较少，所以他这边可能会死亡的比较快。David， 其实您的研究除了在骨科之外，后来你也发现到，其实在医美领域也用得上。对，这个实际上就是我们刚才有提到，就是说好，这个瑞健它的最主要的功能就是说它是停止细胞死亡嘛，或者停止软骨、停止神经、停止肌腱。他后来就说，差不多10年前，他们又开始发现说，其实我们皮肤的老化也可以用得上，也是透过我们的皮肤也是一直在老化，对，所以透过这些免疫蛋白，它可以停止皮肤的老化，哦，好，所以它是一个很简单，一个很正常的方式，因为它就是停止细胞，因为我们现在我们知道说我们人的话，每28天会淘汰一次，对，好，那比如说你淘汰100颗细胞，皮肤细胞。可是你长回来90颗，所以你会少10颗，这就是为什么皮肤会开始老化，因为这些细胞很重要，它要产生所谓的胶原蛋白、弹性蛋白、玻尿酸，对，让你的皮肤会很漂亮。那你现在细胞少了，你这些蛋白会跟着减少，好，所以就是我们会老化，皮肤会松掉，好，皮肤会变薄、比较干的原因。那您刚刚所讲的，比如说你是利用自体的去让它增生，对，那其实在医美领域其实它也有一些，比如说精灵针啊，或是打一些音波等等，对对，这跟您提的这个有什么样的区别？像我们说其他的这些疗法，它都是有点像外来的是利用外来的这个因素，好，让你的皮肤可能变得比较有水分，也比较那个，可是一旦你没有使用它的时候，它又停了。嗯，好，啊，所以就说你就要一直做，又开始老化，哦，所以你要自己做。不过我觉得韩医师您其实帮助了很多很多的患者哦，这个是各行各业所有的领域都看得到您过去帮助过的人。但是呢，在疫情期间，你还做了一件我觉得更不得了的事，你出了一本书，这应该是不是您第一本著作了嘛？过往也有几本，但我觉得这一本书，因为韩医师寄给我之后，我真的就是把它看了一遍，我觉得受惠良多。您真的是太不藏私了吧？如果看了这一本之后，我相信很多人应该会很多年之后，或者说你真的突发状况，你才会需要去看医生。这当中这本书叫做《您还能做什么？除了开刀，您还能做什么？》应该不是说你想去当外交官，或是这个你早年有一些梦想，对不对？其实就是说这是我第二本嘛，哈，第一本当然就比较专业一点，是啊，医学名词怎么样？那我们后来想说，第二本就是说希望能够让它更简化，好让一般的人都可以了解啊。其实这本书的名称是我一个很好的朋友李大华，好，大华帮我，因为我中文本身不是很好，所以都是他帮我想说，哎，欸，这个要你这个名字要怎么样啊？当然最注重就是说，哦，虽然说我是在我一直都是一个做手术的医生嘛，特别是做这个用关节镜，因为我们运动选手就是要用最快
最安全的方式去做手术，所以关节镜就是这样子开始的，就是用关节镜来治疗病患，所以我们的病患都不用住院嘛，我们开完刀就回家了，很快就可以复原，很快，对哈，所以说。所以当初就说好，所以我一直都是有在做这方面啊，然后就说透过一个机会，因为我那时候是就是啊，我们全世界最大的关节镜那个医疗器材公司的顾问在美国，那时候我回来台湾的时候，他们就介绍我认识这个德国的这个再生的医疗团队哈，我刚才说这个瑞健的这个发明者这个 Peter 哈 Peter 医师，然后透过好跟他们的合作啊，去使用这个瑞健疗法啊，所以变成说。我现在不是只以开刀为主，所以如果能够以不用开刀的方式是更好，因为像我说过，开刀总是有后遗症，是哦，你可能神经受伤，可能感染，所以就说只要能够有机会能够避免手术，这是最好的。嗯哼，比如说有时候人家问我说，哎，你的记忆当中台湾的病患谁你最那个？其实我可能大家最熟悉的是彭蒙慧老师。嗯，对，彭蒙慧老师那时候对，那时候他75岁来找我。他那时候他关节已经很严重了，他可能剩下只剩下10%的软骨，剩下10%，对，只剩下10%，他说走路都有问题哈、然后很多人就建议他开刀，可是他就是他不想开刀，因为他还喜欢运动，他想去潜水、走路哈、骑脚踏车，所以他说啊，有没有这个方式，就是至少让我不要痛。你说至少让我不要痛，我就能够去潜水，因为他潜水嘛，潜水就是在水里面比较压力比较少，啊，所以他就是。有点算是第一批做这个疗法的、所以他从75岁到现在他已经97岁了，所以至少他现在还算都不错了。其实这一本书当中、我相信可以帮助到很多年轻人或是说长辈真的已经有一些状况的人，对，你当中有包含上百种是跟你的骨骼啊关节啊肌肉有关系的，就是你平常可以做一些类似物理治疗或是一些运动，对，让你可以增加他的使用力、使用度，延长它的寿命。那其中你有提到16点关于关节复健，有没有一些可以跟大家分享？哇，其实很简单，我们说简单的时候说膝盖好了，我们一直在提，因为膝盖是其实最常发生问题的地方，所以说我们除了好，所以这个软骨，我们刚才说软骨本身其实没有其他的方式，因为它就是一直会老化，你其实做什么都没有办法帮忙它啊。还好现在有像瑞健这种疗法，可以停止它的死亡，让它再生。所以这个软骨方面，我们就透过这个疗法就可以处理。OK。可是呢，我们关节不是只有软骨，我们还有骨头，我们还有韧带，对，还有神经，还有肌腱。所以就是说，我们普通的疼痛，我们这样讲好了，可能你如果关节在痛。有可能50%是因为软骨死亡的问题，另外其他50%是因为肌腱，因为你一旦你的软骨开始死亡的时候，你的肌肉就要做有点像做更多的功，它会代偿，对，它要代偿，所以变成说以前你走路你是要需要用10公斤的力量，现在需要20公斤，为什么？因为软你的现在你的关节有点卡住，有人罢工了，对，所以就说其实你要把这个肌肉肌腱处理好也是很重要，像关节的话，我们就说我们前面有肌肉，我们膝关节好，前面有肌肉，后面有肌肉，前面有韧带，前面有肌腱，所以我们透过几个简单的运动就能够帮忙你的关节达到它最好的一个状况，所以像膝关节很简单嘛，我们普通就跟病人讲说，你就是往前拉拉大腿，然后大家也知道所谓的弓箭步那是拉小腿，然后重训我们就是半蹲嘛，我们就不要全部蹲下去，我们就半蹲就好了，所以这样子让你的肌肉比较强壮，让你的肌腱比较有弹性，透过这样子，这是一个重点，你就可以减少受伤，因为普通我们会受伤就是肌肉没有力，对，或是肌腱僵硬，所以就说你能够先处理这个问题，你的受伤的机会就比较少。所以其实像重训还有瑜伽这两种运动，就是你的伸展，这是要并进的，对，你缺一不可，因为它少了弹性，它就会僵硬。对对对，所以这个就是危险。这就是我们跟病人说，其实你年纪越来越大的时候，你反而要做什么？要做重训。因为我们刚才提过，软骨会死掉，对，那还好，现在有瑞健，我们可以停止死亡，让它再生。你的骨质疏松，我们做什么？我们要去跑步。对，所以游泳对骨质疏松比较没有用。因为你需要重力，你要你的骨头要承受到压力，它才会长出来。对，就好像你把它训练到它可以承受100公斤，它就很不容易受伤了。对对对，所以就说我们骨质就是叫做重训，就是跑跳，然后这个肌肉也是会萎缩啊。我们肌肉也是一样，
肌肉也是，我们45岁以上以后，他们每年会减少1%。好，所以你说年纪大的人为什么他会比较容易跌倒？是因为第一，他的神经也在老化，也在死亡，他的肌肉也在死亡。那你能够做到什么？你能够就是你能够做的就是把肌肉练得比较有力，强壮一点。所以这是叫重训。所以其实，所以所谓的重训就是说，我们可以拿5公斤做5次。啊，你如果1公斤做20次，那个比较没有效，因为你要拿重的东西才能够把肌肉练起来，比较有力量。那我觉得现在人好忙哦，虽然台湾社会其实现在运动风气是很盛的，有些人特别喜欢爬山，有些人特别喜欢游泳，有些人他只做瑜伽或是只做重训。你觉得单一从事几项是不太够哦？要怎么调配？你觉得是最完美的？其实我觉得是这样，就是说，其实我们运动来说的话，你一定要找你喜欢做的哦。你就是说啊，因为大家在爬山，我就跟着去爬山。可是 你一定要得到乐趣，你才有办法长久来做这项运动。所以是运动方面，第一，你一定要你要喜欢嘛，喜爱热爱，喜欢你才会继续做哦。啊，第二就是说，你说这个选择哪一种的话，我觉得每个运动都有它不同的方式，所以它你的肌肉好使用的肌肉会不一样，所以说其实做越多运动越好啊。你如果喜欢的话，你就是呀，你爱好你喜欢做这个喜欢做的，其实都没有特别说一定哪一个比较好。是蛮好的，散步也很好啊，好游泳。我们当然说，其实以如果说肌肉好，不要说骨骼，所以肌肉肌腱方面，游泳算是可以这样说，游泳算是一个最好的运动，因为第一，它对你的关节本身没有产生很大的压力，所以你可以减少你的这个关节的发炎。对啊，第二就是说你在游泳的时候，它其实水里面有阻力嘛，所以阻力的时候，你的肌肉才是在一个很安全的范围内去做肌肉，把肌肉练比较大，比较有力。所以游泳其实算是一个，可以说是应该是算最好的一个运动了。我觉得韩医师保养的超级好，他刚刚一来，我绝对不会告诉大家这个秘密，他的实际年龄。但是我觉得你保养超好的，你平常自己怎么样调试？就啊，你一定也做了一些运动来保养自己。我当然就说像好些像一般人一样吧，也是说我也是以重训为主嘛，好，所以持续的保持肌肉，好啊，然后做有氧运动，一个礼拜几次？我一个礼拜做2次重训啊，然后我有氧运动我做比较多一点，我有氧运动可能一个礼拜做4-5次这样子，4到5次，哇，每次就是1个小时这样子，频率蛮高的哇。因为我们年纪越来越大，当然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的这个 metabolism 代谢啦，代谢整体代谢也会下降，metabolism 就是代谢，所以你年纪越来越大的时候，你会代谢比较慢啊，所以以前你可以走骑个10分钟。就很有用了，现在可能需要30分钟，对对对，所以说我都会做重训啊，然后做有氧运动。其实像韩医师，我觉得你做了数十年，一路从美国啊，当时候的一些学习，一直到后来你真的从医，然后回到台湾，你一路都很有热忱，你很有 patience 在你的职业上面。我相信应该是很多的患者他给你的 feedback。对，让你更想在这上面做一些什么，不管是专业的研究，或者说治疗更多人，甚至你出了书，希望帮助更多跟你不认识的人。那我相信这当中应该一开始的启蒙是您的父亲吗，韩医师？对啊，因为当然从小就是看到父亲照顾病人，然后以前当然病人也比较习惯说来家里给我爸爸看嘛，所以就会认识一些比较特殊的选手，所以说从小就看到说这些人来啊给我爸爸治疗的这些病患大家都很成功，很感激他比如说我记得也有次是我们去那个日月潭日月潭的那个的就是他们一个酋长，应该是姓毛，就是那日月潭的那个大酋长，酋长病，对，他也是我父亲的病人，所以就说我们去的时候就带我们去参观，带我们去玩，所以让人就觉得说，娃娃的病人比较特别，而且大家都很感激他，对，你就觉得哇，我在电视上看到这些名人，其实大家因为父亲的关系都受到很大帮助，对，他们也很感恩，对对，所以就当然这个就让你觉得说是一个很满足的感觉嘛，所以像说。对啊，所以就是因为这样子，让我自己觉得说，好像走医的这一方面是蛮不错的。然后因为我对运动有兴趣，所以把运动还有这个专长加在一起，对我来说是一个很有趣、最好的一个工作嘛。所以就是说我得到的这个满足感就是。
他们能够越来越好，然后得到他们想要的一种生活，这样。OK， 好，今天真的非常谢谢 David 来跟我们分享这么多，不论是你从医这数十年你的一些心得，当然也透过您的书还有你的一些分享，帮助很多观众会增加一些知识，现在就可以提前来预防了。真的非常谢谢您，祝福您。谢谢，谢谢嘉玲，谢谢各位观众。好，决策者，我们下回见。